我们开始吧，按下 W， 按住 W， 保持前进，感受下坦克发动机的轰鸣。这批新人的质量可真不错，看来后边我可以安心去度个假了。啊，走神了，没来得及给你转向权限，按下。做得好。首先，我将给你操作炮，接下来要给你操作车体的权限，车体可以控制。做得好。到前边的射击位置，帮帮那两个可怜的菜鸟。到达射击位后，我会为你解开武器操，用刚才学到的转动炮塔操作来坦克，每射击一次都需要进行装填。此时装弹指示器上的橙色箭头条会上浮，当红色火箭弹的漂亮。不过真实战场上的敌人可不会随便停留在开阔地任由你射击，希望你也能学会保护自己，去前边见识一下真正的战场吧。开启瞄准镜，使用滚轮调整到合适的倍率，对躲避在掩体后的敌人进行射击。
We'll be right back.
We'll be right back.
We'll be right back.
Thank you.